诸位同学，请看狮子座内流众第八个小段，坐本方啊，随其方面去佛不远，化作无量种种宝莲花狮子之作，过于其上皆加佛座啊，供养至敬完毕之后啊，自己退回到自己的方位，从哪一方面现的啊，流出流现的，就坐在哪一个方面，只需有条不紊啊，显示出无比的庄严啊，它不凌乱。清凉大师住得好，说过作本方参而不杂也啊，你看这个场面多庄严，如狮子座也狮子故啊，这些菩萨是真正的佛弟子，佛作狮子座，他们也化作宝莲花狮子座啊，那个样子很像佛啊。啊，菩萨座也叫做狮子，自化自座啊，自己变化狮子座，自己坐在上面。这实在讲也是在表法啊，表的是自心智现啊，这个境界是自己自信本具般若智慧现的相，还自安处故啊，自己现的相还是自己在受用。诸佛菩萨这个做的仪式啊，多半是加福啊，我们一般人讲啊，双盘啊，啊，两个腿啊都盘在上面。为什么是这种做法呢？都是为一切众生呢做榜样的啊，做实现的。大智度论引一首偈子讲，若借加福座，深安如三昧。啊，用意在此地。坐相，这种坐相呢是最安稳的。啊，一般人不习惯。啊，确确实实是不习惯，他没有养成这个习惯。年轻的时候要养成这个习惯了，对于你身体健康啊，真的是大有帮助啊。我们知道，人到中年之后，这个身体逐渐逐渐的老化，
这个骨头里头啊，石灰质多了，显得僵硬了，啊，不像年轻的时候那么样柔软了。家福座能够保持体质不衰呀，啊，所以我们看到，啊，新加坡的许哲居士，103岁了，他坐的时候都是双盘，他的骨头啊是软的，啊，年轻时候啊锻炼出来的嘛，养成一种习惯了嘛，啊，这个做法中年之后啊要学就困难了，所以无论学什么事出世间法都要年轻的，越年轻越好，根底好，基础好啊。40岁以上啊就困难了，学什么都有障碍。啊，学了之后啊就不能放弃。每一天做，只要坐下来就是这个意识，啊，佛法讲四维仪里头啊，坐如钟啊，钟的形状啊多么稳重端庄，啊，所以这个大智度论里面这首偈子是说的，啊，若借家福座，深谙入三昧也，未得人敬仰啊，如日照大千，啊，除睡懒复心，身轻不疲衣，觉悟一清变，安坐如龙盘，啊，所以这个佛像啊多半都是家福座，啊，画佛像呢也是多半都画这个家福座像，啊，这个形象魔王看到都惊怖，啊，魔希望扰乱道人心，坐在那里如如不动啊，魔对他一点办法都没有，啊，这是讲家福座的利益。下面这第九段贪等等，啊，这个里面我们学习的东西就很多了。世诸菩萨所行清净广大如海，这一句是总说，赞叹呢总共有12句，后面11句是别说，啊，这一句是总说。清凉大师告诉我们，这一段文是叹其等人别显各个啊意义，各是一种清净广大，
文可以分作三段。第一段就是第二、第三、第四这三句，是说明三业清净广大，无量寿经佛教导我们善护三业啊，可以与这个地方的经文合起来看。第一句得智慧光，光照普门法啊，得智慧光照普门法啊，这是一句。这一句是意义，生于意义，他把意义摆在前面，下一句是生意，再下一句是语意，清凉大师注解里面呢注了四个字，智正普法，这个意思很深。观音菩萨以圆融中道的智慧，我们在心经上开端读到啊，观自在菩萨就是观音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深般若波罗蜜多就是圆融中道妙观呐。照见五蕴皆空啊，度一切苦厄，佛在般若会上说的啊，你看看佛教初学说菩萨有一法能离一切世间苦啊，般若会上说的呢照见五蕴皆空离一切苦闷，一个是对初学来讲修善呢、啊，般若会上对些大菩萨来讲，只要自信般若智慧现前，一切世间苦啊都消失了，自然就没有了。你真正明了宇宙人生真相了吗？佛教初学有初学的办法啊，教化身菩萨有化身菩萨的办法，我们今天是初学，所以心善、思想善、行为善，实在是一直就从初发心
到如来地都不会舍弃，啊，也许有人要问，我们证得化身菩萨的境界，还要不要修十善业道？啊，像观世音菩萨，自性本具般若智慧现前了，照见五蕴皆空了，还要不要修十善？还是修十善。一直到如来究竟果地，依旧不舍十善。这个是诸佛菩萨大慈大悲呀，给九法界众生呢做最好的榜样啊，示范呢，见性之后哪有不善的了，真的到了纯净纯善，啊，跟初学的凡夫在一起，决定是如是示现呐。啊，所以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为我们实现的严持戒律，为我们实现的以苦为师，啊，能吃苦啊，吃苦一丝毫埋怨的念头都没有啊，啊，观音菩萨为我们示现的妙观，他是一个明心见性的古佛再来，早就成佛了，啊，教化众生，给我们力量有。摄普法门的智慧光照普门法，法华经由观世音菩萨普门品，在中国读诵的人非常多，观音有三部经，实在讲呢，念普门品的人最多，啊，另外两部啊，还很多人都不知道，啊，第一部就是在《华严经》里面，善财童子参访观世音菩萨，啊，第七回向章啊。菩萨教善财童子自行化他，通通讲到，讲得很圆满的，啊。第二部经呢，在楞严经里面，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啊，这一部经里面大部分是讲观世音菩萨他怎么修成的，为我们做示范。第三部《法华经》里面的普门品，多分是讲菩萨如何帮助九法界众生，观音三经啊，三经都不是独立的，都是附属在大经里面，古时候有大德，
现在也有些大德，啊，夏莲居老居士就把这三部经，特别念出来，合成一册《观音三经》。啊，我过去也印过两种不同的注解，三经的注解。啊，修观世音菩萨法门，一定要依这三经啊！要想深入，那这三部大经要一种学习，《华严》《楞严》《法华》啊，这个顺序是依照释迦牟尼佛讲经顺序排列的。这里讲到普门了，我们要略微跟诸位介绍啊，十普诸位同修看到十普这个名词，就知道是观音法门。第一个是慈悲普啊，观音菩萨代表大慈大悲啊，慈悲心啊，遍虚空法界。财普啊，所谓千处祈求千处应啊，那个千不是数字啊，是表法的，无量无边，哪个地方众生有苦难，观世音菩萨就来了，不要去求他，他自然就来了。啊，人在痛苦的时候，虽然没有明着祈求别人帮助，心里头有这个念头啊，有这个意思啊，只要有一点点这个念头非常微弱，自己还不知道，菩萨晓得了，啊，菩萨一定来帮助你，决定不分国土啊。过分族类，像华严经上讲的无量无边刹海啊，感应决定不设时，众生有感，菩萨立刻就有应。菩萨的应，这个感应呢有四种，有显感显应，非常明显的求佛菩萨来救我，来帮助我，佛菩萨真来了啊，佛菩萨或者是化身或者是应身啊，很明显的显感显应呐，像虚云老和尚朝五台山，在路上生病了，
啊，附近没有村落，没有人家了，这个时候真的是可怜了。啊，病倒不能动弹的时候，哎，有个乞丐来了，来照顾他。啊，一直照顾他病好，啊，乞丐走了。啊，他问那个乞丐叫什么名字，他叫文吉。啊，问他住在哪里，他住在五台山下。他说：“你到五台山，你去问呢，他们都知道我。”啊，老和尚到五台山打听这个人，人家告诉他文殊菩萨。啊，文殊菩萨化身来帮助他，显感显应。啊，第二种呢，显感明应。啊，我求佛菩萨确实是很清楚很明白，希求佛菩萨来帮助，佛菩萨冥冥当中来照顾你，你看不到形象，啊，可是确实得利益。啊，这个境界灾难自然消除，啊，或者看到别的原因消除了，就逢凶化吉啊！啊，没有看到佛菩萨的形象，其实佛菩萨的帮助，冥冥当中在帮助你。啊，显感明应。第三种呢？敏感显应，啊，好像自己并没有求菩萨，哎，菩萨来了，菩萨在面前现身了。啊，在过去，周邦道居士的夫人，啊，感应地藏王菩萨到他家里去化缘，那是属于敏感显应，啊，他自己并没有起个念头来布施供养出家人呢，那个时候他并没有学佛啊，啊，地藏菩萨化身呢，示现一个出家人呢，到他家里去化缘。因为他没有学佛，他不懂得佛法。地藏菩萨化五金香油，他也没有给他。啊，菩萨就走了。走了之后，他想想很奇怪。啊，为什么呢？他家里这个大门没有开。哎，那这个和尚从哪来的？他怎么进来的？走了之后啊，门还是关到的，他到哪里去了？所以这一桩事情他很多年疑惑都解不开。以后到台中遇到李敏南老居士，把这些事情告诉李老师，李老师是地藏王菩萨啊，他后悔莫及呀。啊，这是说一声敏感显应，他自己与地藏菩萨有缘，啊，这个缘起现行自己都不晓得，菩萨现身了，啊，所以以后学佛学得那么虔诚，那么认真，啊，有那么殊胜的成就，这个缘无比殊胜啊。第四种啊，叫敏感敏应。敏感敏应实在讲最多啊，只要我们自己是
以真诚心来学佛，佛菩萨都在我们周边呢、啊，我们不晓得啊，确确实实诸佛护念呢、啊，护法善神呢、啊，拥护保佑啊，啊，自己不晓得。这个事情是真的，我们能够信得过啊？为什么呢？有一个事实我们能够体会得到修学正法弘护正法魔王嫉妒啊，妖魔鬼怪通通都来障碍你，都来为难你，这是一定的道理，这是真实的事项啊！啊，我们真修，真的在弘护，还能够维持在目前这个状况，如果不是诸佛护念，不是龙天善神保佑，决定不可能。不要说弘护了，就是修行啊，那个修行人心地要稍稍有一点退转了，有一点疑惑了，立刻就遭魔障。这个事情我们从过去历史上看到的，现在我们看看我们周边的同修，无论是出家在家啊，你不真干魔不找你，为什么呢？不值得他来找你，你要真干了、啊、他就来障碍你啊。啊，这些事情我们在一生当中所见所闻太多了啊，说实实在在的话，我们修行这个功夫魔王瞧不起啊，他知道你没成就啊，你出不了三界啊，他在旁边笑笑而已啊，稍稍有这么一点点小成就，谁找你呢？冤亲债主。啊，你过去害他命，你没有偿他命；你过去破坏他的善事，他还没报复；你过去欠他的钱，你还没还。啊，你修行往生想走，他不会放过你的呀。他来刁难啊。啊，我们生生世世得罪的众生太多太多了啊，我们在修行过程当中是不是真的念念当中把自己修行的功德与一切冤亲债主共享，有没有这个念头？有这个念头好啊，把这些冤亲债主把它解开了化解了，如果没有这个念头，他不会饶过你啊！你每一天做扩诵啊，诵经拜佛啊，甚至于讲经听经啊，你幕后的回向，回向要是有口无心，没有用。
回向啊，念这个回向偈，要从内心里头真正有这个心啊，这个回向有用处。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啊，是真的，不是假的。这个可以跟冤亲债主啊给他化开，啊，他看来很欢喜。为什么？你修行修得好，我沾一点光。啊，对他有利益吧？啊，尤其是要发愿，我修行成就了，啊，我成了罗汉了，成了菩萨了，成了佛了，先度这些冤亲债主啊！啊，首先要来帮助你们，要来照顾你们，我早一天成就，你们早一天离苦啊，离苦得乐啊。我晚一天成就，你们就多受一天苦长存此心的 啊这是慈悲菩啊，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就是这个样子啊。我们要学习学习，念念不忘众生啊，过去无知啊，烦恼盖覆了我们的自信，所以做了许许多多的错事啊。现在学佛明白过来了，觉悟过来了啊，决定不伤害一个众生啊，对于从前做错的事情要忏悔，忏悔不是常常念住，忏悔是改过自新啊，把自己修行的功德供养给他们啊，布施给他们，这真忏悔呀！佛教给我们，不念旧恶，不憎恶人，这也是真忏悔呀！啊，我有对不起别人的地方，我要修行补过啊。别人对不起我的地方，要把它忘得干干净净。啊，我们修的是什么呢？心地纯净。身口纯善啊，十善业道啊，真的去做啊，啊，特别是口业，不妄语，不念舌，不绮语，不恶口。佛在《无量寿经》教导我们：善护口业，不积他过。啊，那个人的过失到底是真的是假的，我们都不晓得。啊，什么是假的呢？佛菩萨示现在表演的。那不是真的。我们这个世间呢，世间越乱，众生越苦，佛菩萨越多，大慈大悲呀。灾难严重的地区，
佛菩萨先来帮助啊。佛菩萨现的身份不一样，我们肉眼凡夫不认识啊，有视线的男女老少各行各业啊，有视线的出神道，还有视线的无情众生啊，树木花草，我们哪里知道呢？确实，这是真事情啊！一定要养慈悲心的，大慈悲心的，慈悲谱啊！这是十谱里头第一条啊。第二个呢，宏愿谱。观世音菩萨，我们大家都知道，阿弥陀佛的学生啊，阿弥陀佛得力的助手啊。于是我们就晓得了，弥陀发四十八愿，观音菩萨怎么能没有四十八愿？学生的愿就是老师的愿望，这才是即法的弟子啊，传法弟子啊。以寺愿为己愿，以佛愿为己愿，通常经论上所讲的四弘誓愿，愿愿都变虚空法界，才叫谱。啊，怎么修法呢？众生无边誓愿度，我服务的对象。净虚空变法界，烦恼无尽誓愿断，虚空法界一切众生，他们的烦恼就是我的烦恼啊。我要断啊，看到别人有贪烦恼，我要把贪烦恼断掉；看到别人有嗔烦恼，我要把嗔烦恼断掉；看到别人有嫉妒烦恼，我要把嫉妒烦恼断掉。我自己找不到自己的毛病过失啊，你看看净虚空变法界，所有一切众生种种不善，我要在自己份上断得干干净净，这就谱了。断烦恼不是为自己，是为众生呐，是为帮助众生呐，为众生服务啊。学法门亦复如是，无量无边众生根性个个不相同啊，我们如何去帮助他？帮助他的重点破迷开悟，
方法手段无量无边呐、啊，叫法门无量啊，那是方法手段呐、啊。啊，目标只有一个，破迷开悟啊，离苦得乐。离苦得乐不必说了，那是果。啊，我们的佛母在因。乃至于佛道无上誓愿成，我们在这个段落里面看到了佛境界了。只有证得圆满的佛果，像毗卢遮那佛这个境界，才真的是普度众生。众生无边誓愿度，在这个境界里头我们看到了，这话是实话了，一点都不假了。所以是宏愿普啊。第三个是修行普，行是造作，是行为。善的行为，善的造作，必须要念念增长啊，不是天天增长啊，念念增长啊。不善的思想，不善的造作，不善的言语，要念念的把它断掉啊。这就是三十七道品里头的四正行。境界都是变虚空法界，自他不二啊，就普了。自性即是化他，化他即是自性。啊，不要再有一个念头，哦，哪是自性，哪是化他？你把它分成两端，这是错误，这个就不普了。啊，圆融成一体才是普门呐。第四个。断惑普啊，这是讲断烦恼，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都是盖覆我们的真心，都是障碍，不思议解脱境界。惑障要断得干净啊，所以不能有毫分不善夹杂，不能有毫分不净夹杂，身心世界啊，在佛法里面讲法界融成一体啊，心与
虚空法界容，身与刹土众生容，这就普门了，啊，才入普门。第五，入法门铺，啊，这个我们在这个《大乘了义经典》里面明白了。一法如，在一切法如。我们入一个法门呢，就入一切法门。不仅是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一切法，这个有限的，自性本具的，无量无边的。一如一切如，因此我们学习不能不懂这个道理，真正懂这个道理，你才会专心，专心是一门深入啊，常识熏修啊，你才能入，一定要了解法门平等无有高下，84000法门，无量法门，门门都能见性，门门都能彻发地缘。所以一通一切都通了，古大德常讲啊，一经通一切经通啊，什么道理呢？入法门铺啊，我学这一部经，另外一部经拿在手我就不通了，自己一定晓得我入的不够。像我们挖井一样，挖得不够深，水出不来啊，还要往下面挖了。有些地方那个深水井，这个井打下去200-300公尺啊，水出来了，不是没有水呀，深度不够啊。我们学经教亦复如是啊，你看看佛在《金刚经》上教导我们，深解意趣啊，我解得不够深嘛。达到一定的深度了，通了，其他经都通了，你才晓得达到一定的深度，给诸位说三昧现前你心是定的，不是散乱的。定就开智慧，智慧就通达了你要是懂得这个道理，你就晓得学东西最忌讳的是杂修，是你学的太多太杂了。太多太杂了，你不会得三昧，也就是说你的心定不下来，
你心里头一定还是有妄想，有执着啊，有分别，你智慧怎么会开？古大德教我们的方法是正确的呀！啊，现在一接触佛法就广学多闻，啊，样样都想学，样样都想通，结果搞了一辈子，一部经都不通。错了啊！啊，所以真正这个初学，能不能学华严呢？不能学华严，为什么？太大了，受不了啊！要选一部适合自己程度的经典，不要太长，一门深入。华严能不能听呢？能听，你多听说。帮助你开智慧，听了之后不要执着啊，听懂很好，听不懂没关系啊，无所谓，懂一句有一句的受用啊，懂两句有两句的好处，这就行了吧啊。到什么时候再学呢？智慧开了，通了，哦，那个时候你学起来容易了啊，你不会感觉到困难了。这个是入法门谱啊，入法门谱是一法入啊，不是多法入啊。啊，一法入，入了之后一切入了，这就对了。好，现在时间到了啊。